我才没有打呼噜。哇哦！我有一只长颈龙，长长的脖子正在优雅地吃树叶呢。看我的霸王龙，它是恐龙帝国的国王。嗷嗷！就像打呼噜一样。才不像呢！小头爸爸天天打呼噜，我知道打呼噜是什么声音。我也知道，我妈妈睡觉也打呼噜。竟然说我打呼噜，多难为情啊！再见了，我明天再来找你玩。啊，再见。妈妈，你不用送了，大头哥哥已经走了。我不是来送大头的，棉花糖。妈妈什么时候睡觉打呼噜了？你可不要乱说。妈妈昨晚睡觉就打呼噜了。对了，前天也是。我真的打呼噜了？不可能，我才不会打呼噜呢。可是这是真的。棉花，你说云朵妈妈睡觉是不是打呼噜了？米花都是听你的。棉花糖，云朵，我回来了。你们娘俩又闹别扭了。蓝天爸爸，云朵妈妈睡觉是不是打呼噜了？我睡觉从来不打呼噜的，蓝天爸爸，对吧？我刚回来，还真不知道。我们来观察一下吧。蓝天爸爸，我说的没错吧？云朵妈妈睡觉的时候是打呼噜的。哎呀，云朵妈妈原来是不打呼噜的，怎么现在开始打呼噜了？是啊，我说妈妈打呼噜，她还不承认。蓝天爸爸帮我作证。我们拍几张照片，再给妈妈打呼噜录个音。来。怎么？你们背着我有什么小秘密吗？就是关于你打呼噜的事情。这怎么能证明是我睡觉打呼噜呢？这只不过是张嘴睡觉嘛。这是蓝天爸爸模仿的。对了，米花睡觉打呼噜也是这样的。反正我是从来不打呼噜的。这本来就是妈妈打的呼噜。不是，就不是我打的呼噜。看来还要收集新的证据。午后的阳光真是太舒服了，正适合睡午觉。最近总是加班，太累了。蓝天爸爸，云朵妈妈又在打呼噜了。可是怎么才能让妈妈知道自己打呼噜呢？不行，云朵妈妈不承认嘛。这次不是录音，是录像。有什么事儿不对吗？我给你看样东西。你看，你确实是在打呼噜吧？你们为什么要透露我睡觉？就是想看我出丑吗？这下你们高兴了吧？人人都知道我是个打呼噜的妈妈，一点都不淑女。云朵妈妈，我们不是为了让你出丑。电视里说睡觉打呼噜是身体出现了问题，我和蓝天爸爸是担心你呀。担心我？原来是这样。谢谢棉花糖的关心。所以据我分析嘛，云朵妈妈可能是因为最近太累了，所以睡觉才打呼噜的。现在我回来了，你好好休息休息吧。还有，这是我收集到的101种不打呼噜的睡觉方法，换个睡觉姿势试一下，应该就不会打呼噜了。还是我的老公和女儿最爱我。
不简单。棉花糖，我你们从游乐园回来了，好玩吗？可好玩了，我们还坐了过山车呢，可快了，太过瘾了。我听说坐过山车很吓人的。对，特别吓人，我都没敢坐。不管是什么，我都敢坐。吹牛，才不是吹牛呢！棉花糖，我敢打赌，你们女生就是不敢坐过山车。我敢。过山车有什么好怕的？我什么都不怕。真的？那你敢去毛叔家的小黑屋吗？怎么了？毛叔家的小黑屋特别吓人，没人知道里面藏了什么。对，有一次我经过毛叔家的院子，就听见里面有奇怪的声音，可吓人了。害怕了吧？我才不害怕呢。孩子们，来吃点心啦！好，吃点心喽！棉花糖，你怎么了？啊，不舒服？没有。真的没事儿？真的没事儿。没事就好，快吃吧。哎，棉花糖呢？说好了一起去毛叔家的小黑屋探险的。嘘，米花，走开，走开！还是米花厉害，每次玩捉迷藏都能找到我。棉花糖，你不会是害怕了吧？不敢去小黑屋探险吗？谁说的？我才不怕，我什么都不怕。那还去不去啊？当然要去了。快点！等一下，我想起来了，妈妈让我今天遛米花，我还没带她出去呢。米花每天都出门散步的，妈妈说米花不散步会生病的。我说，咱们还要走到什么时候？你到底还去不去小黑屋探险？当然要去，不过从这儿到毛叔家有点远。我知道一条近路，走这边。米花，我现在放你走，你自己玩，天黑前回家，听明白了吗？米花，你认识回家的路吧？自己能回家吧？快走！哎呀，米花跑了！米花跑丢了！你们快帮我把米花追回来！米花在那，快！棉花糖，你怎么了？妈妈，一会儿大头他们要是来找我，就说我不在家。棉花糖，快告诉妈妈，今天你到底是怎么了？我跟大头吹牛说自己什么都不害怕，大头就说要去毛叔家的小黑屋探险。小黑屋可吓人了，我害怕，又怕他们笑话我。吹牛是不好，不过妈妈觉得你要是不敢去，只要跟他们说不去就可以了。他们不笑话我吗？不会的。米花，你回来啦！谢谢你们。很快天就黑了，一会儿你们还有什么节目吗？我们本来想去毛叔家的小黑屋探险的。大头哥哥，我说我什么都不怕是吹牛的，我不想去小黑屋。太好了，其实我也怕那个小黑屋，我连过山车都不敢坐。都怪大头哥哥非要去，吓坏我了。幸亏棉花糖说不想去。原来你们都害怕呀。